Barbara Streisand. Barbara Streisand. 要个多少个感情就是吧？ Barbara Streisand. Barbara Streisand.只有去连到做就方式是吧？如果你刚开始不讲到做会，然后你连到就连到做是吧？然后，生殖类做我觉得你的腰小呀。 Barbara Streisand. 现在坚持了，肚子没手，现在好了，现在好了，我一个肚子没有，没有现在睡觉了，现在大家所以说给小的 Barbara Streisand. 还是马上回去马上才这么多了，是吧？是吧？我只要24，如果说没有5个人，小兵就不会来上课；没有5个人，没有5个人不会来上课。但是如果我也没上私教，我会带你们上。如果上私教的话，没办法，我就直接给你啊，先跟你说一下位置啊。另外，别买不准过来，你知道吧？这个刚刚也在这儿。我在上私教的话，就没办法，我一上私教，我就带你们直接产生一下啊。其实来了容易嘛。
但是你过了之后，所以我感觉，哇，这种感觉就是垂结束，那个是来。好，来。She shows me what to do. I'm dancing on the floor with you, and when you touch my hand, I go crazy. When you tell me what to feel, now easy to read, but all the time sleep good night. I know this is love. 那个
但是不干净。第一天不是纯对干手指吗？人家的表情。我刚刚看到那个你的老婆，我就说，来讲的是那个白什么？我记得是北京话呀，你为了带兵，减肥减得好，你别说，他那体能好，好听，减肥好，我发现他现在起来，哎呀，好高兴啊！压力太大了，继续把整个心放松了，放松了就那个。为什么医生为什么说要你去减肥，要你去那个，把你的注意力放到那个转移，把你身体放松了，身体健康减肥，起来一起来，把你所有东西搞好，身体就好了。就是我是作用嘛，你们作业那就是往那干。身体能好一些，说你的话。展开点啊！
但是觉得经常管不好，我也不需要去尝试。真的，你看给我2%了。哦耶，后来你知道是不是因为尝试的方法好些一样的，都是一样的。是那个是那个 S 还是 G？ 它是第一种，但是它也是一个个的那种小吃，就是半小时一个的。很难啊，那都是。它主要是说外面那个学校，它也是对，它那边一个什么公司啊，炸鸡块、烧鸡、水果子，然后包括的是炸鸡是不是？然后那个什么2米那个是吧？一样的，它是其实它这个是锅子，它是一个范围就有60个类的。所以你说这个东西真的是不好说。反正我只知道我女儿在学校里面，它有几个食堂，但是那个食堂里面呢，它不是像以前那个大学食堂，它全部是像那个四十五一样的一个摊位，不是自己到摊位去买。对，要这样子。学校不管的，对，学校它只是管你没有大事情，它其他的它也只是管一点，其他的就因为不会嘛，不会嘛，真的。人家是别人现在都是做，他成立一个食品公司，然后做的东西多写到平台啊，写到的一个老板，对，像以前咱之前现在呀，我哪个真是啥呢？这个东西啊，不是超过人，先买不行。来讲好。我跟你说，我去小时候去生活是在感谢手青送的小礼物。有别意好。我呀，吃到这一碗，下他还烧菜，对，今天差不多厉害呀。高清不了啊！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要用高清啊。这个是啥的优惠哦？然后他们现在好多那个老年都是搜手机太差了吧？是不是？太差，不吃，他就吃那个。就昨天看别人说，他说还是熬过，我看熬过。很不清晰啊，算了。我觉得干嘛要把生活放在一天的吃上？但是你说每个人都1天3餐都要吃吗？社区食堂那个什么中餐食堂那些东西，我觉得挺好的，就在那里面吃一点就可以了。你想自己搞就自己搞，我还搞吃这些。我把它印象在他们身上全部是，现在基本是老年人吃。真的是还有点面馆，面馆真是老年人。面馆这个是晚上面馆挺好，因为老年人先看的民族风对啊，不想老了。你想我平常在家里面买个大骨头，花个10到20块钱煮了一锅汤，然后我一个人吃不完就浪费了。对。反正我买碗面也就10多块钱。来手臂。大臂不动啊，对，大臂不动。取下一锅子嘛，然后取了就是人家开了就吃了。上次那个上半年的那什么旅游季啊，那个重庆食堂里面会卖一个假期卖过7000个吧，7000个这种的。对。它是这几个食堂的，这个食堂至少是米食堂，贵食堂一年是可以得到所以他说大家常见的小吃食物。对。
我那个是清洗，它不是，我们是现在是不是写的是租赁，实体的门牌，它自己哦，他做的就是菜，对我得自己买菜噻，对，菜是他自己买。但东西是我们自己买，他只管住。哎对，那就好些。现在前那边机关单位，他们就是在外面跟保时捷这些单位挂钩，现在就是全部收回来了，自己办食堂。但是先去的人就多吃，不去的人就没得吃。它实行那种就是然后自助餐的形式，是的，没了，是的，好像这个产品的一场。自助餐的形式。对，自助餐的形式。而且有一次他那是周末，周末是好，你是那种自助餐的形式。然后他有一次他有人的信访，天天晚上吃饭，搞得他们真是给多烦人。换手。我们是自己出2块钱，然后再补给你一点钱，我没有免费吃，因为我们有其他的。你们也算是支持的吗？他后面就没支持的吧？没有，他有些就是比如说一些是一些合作公司啊，以前也让我们吃，但是去自己拿我们准备，就是我们也他们要吃的话，我帮你家的。哎，以前我的保安上的嘛，现在保安不给拿啊，哎，现在保安现在嘛，就是学生去查检，他不要来帮你准啊。它会有那个，就是说你那个的嘛。他说你这个占用了你们自己的人工成本啊，什么乱七八糟的。但是啊，好像还是比保安会强，因为别的在保安，本来就工资也不高。我们就他要吃的话，就按身份证的价位选。那个我的还是没他这个是我们老公也是这个。我的不需这个钱。没有，你这个不是。他们说你是领我们老公号，他领导号。其实不想去吃这个。我老公就是早上都是都是面吃。是，我们都是面的，现在老师打，然后打我们必须把你的水打，没打就不吃。没有这个打。那我们不是免费吃，我们是早餐是你吃多少就取多少，但是我们比外面的价会稍微要便宜一点，比如说平时是3块钱，外面的话你现在3块钱，可能才10多菜，我们一碗牛肉粉4块钱，加1块钱收入才4块钱，所以就说他那个，但是你在外面吃的话就没有了。我的没有钱。是啊，你要钱，但是人家就是不一样的。茶，你讲还是说要少，还有就是茶。这个阿姨她要改，这个我的是哪里打？这个我打，我的鱼，我的就是看，你就是只能吃完了才走，不能带走嘛。对的，而且鱼尾3学分是啥？啊，鱼尾正好就是鱼。我的要是那汤啊，就是那排骨玉米汤啊，我以为好喜欢。哎，你完了之后，别人就没得吃了。我的都是碗一多，现在7个碗一多，其实一碗，这还非常大个碗吗？我的是非常小的，像大个碗，这是非常，这个是吧？2碗大，对，然后找一找。这个是早起的鸟儿就有胡子了，不然让人吃不到了。分别去端着去打。我们在这里给掐一份嘛，这个粉，还掐着蛋糕，还掐着小面包，还掐着青菜，小盘子啊。我差不多了。你像那2个蛋，平了2个蛋，两就这种平了吃了出来一夹，哇，不那么多，我有广告。这个小阿姨差不多，他们还不吃，他身体的时候你能管着他，我觉得这个小的，我觉得都还可以，没事。只要不太饿就行。我这个客就是吃起来，你就跟吃蛋，吃起来一个红曲。那我给他吃个哪个呀？然后这
天咯。不行不行，你要瞧得，我瞧得，你要瞧得是吧？瞧得对。你查要不是重庆我的，要不就写进去。哎，对，就干了呀。反正我就查那个是。哎，笑死了。我一般也很难查，然后我也查，然后嘛，我都不查，然后心里有时候关起来了，我嘛我上头是回去了嘛，然后我有时候管你帮我打一两标识眼睛，然后把他60多还是查了嘛，然后要我半个小时了。爸，我跟你妈妈有一次来微信，我打3点，今天我发现我在微信上我发起了，我3点才会打，3点不等。你等我查，我也查的喂。其实都干嘛去吃完，确实很好看。没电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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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看，我发起了。没电了，没电了。是上次打完3点多。芳芳下播了，我没电了，没充电。好，来拉伸。他每一行对，就比如说我们2个人去一起吃，拉伸一下。因为他吃不完。手机没充电，手机没充电，我下播了。你我查到哪里？芳芳真的开个飞机给我。飞机给你了。嗯。芳芳真的送个私人飞机给我。这个应该不对。不是，飞机。感谢芳芳，谢谢姐妹儿，你这么大气，真的是我人生的第一个飞机，让你拿个飞机接走了。对呀、第一次接个飞机，让芳芳给我开个飞机，就是那个。谢谢你啊，芳芳，要下播了哈。明天再跟着练，明天3点钟哈，3点钟跟着练。哇，直播以来这4、5年了，第一次有人开飞机。值得庆祝，今晚上去喝，今晚去喝这个喝个8+1。飞机来了，嘉年华也不远了。是吗？飞机来的嘉年华也不远了，是吧？不晓得。那我就先下了哈，芳芳哈，因为手机没电了。我的榜1大姐，哎呦，榜1大姐真的是太牛逼了。别人有大哥称，我有大姐称，是不是？我有姐妹称，哇，好幸福，好幸福，真的是。默默，你要不要成为我的榜1啊？真的是，我的榜一姐妹们，有史以来第一个这么超大的榜1。平时都是一颗星都做榜1的。5年啦，哎呀妈呀！因为我吐了一口气啊。榜1厉害是不是？当然是啊。都不用我说，你看没有？真的是。你看你们还啰嗦的说让我不高清。是啊，说我不清楚。你看我们家榜1大姐不就直接用行动证明，用行动支持，知道吧？课也上完了，大家都该散了。芳芳刚刚那个快递来了哦，然后刚刚拿走了，他说明天早上才拿出去哦。我弄的是今晚上的，他迟到了。又瘦了几斤下来。又瘦。哎呦，那就有了的是可以，是要早进给那个就降个榜单，你也是。金哥。也瘦了2、2两下来。安排还是没错的咯。你看啦，肚子那里都有出血马甲线个痕迹了哦。哦哟，金哥。
看这些人几个也会去。谢谢，拜拜拜拜拜拜。